我的天哪，这个熊猫的坐姿也太像人类了吧！仔细看，能看到它还想翘个二郎腿，像极了在四川茶馆里跟人摆龙门阵。你要知道，你可是一只女熊啊，完全没有一点国宝的偶像包袱。隔得太远，也不知道他俩在聊些什么。饲养员突然绕到了他的背后，小家伙扭过头看了一眼饲养员，然后眨巴眨巴小眼睛，想了想，干脆换了个姿势，直接插着坐在了椅子上。我的天，这个姿势真的是太可爱了！瓷砖地板对于还不太会走路的熊猫宝宝简直太不友好了，明明是天生的那8字，活活逼成了外拐。不过家里如果养一只，地板肯定很干净。虽然熊猫宝宝的后腿差了点意思，但是它的前肢还是蛮有力量的，半身高的窗台，手一撑就上去了。不过现在转身遇到点困难，这只熊猫宝宝看上了旁边宝宝睡觉的篮子，非要爬过去占为己有。看得出这只宝宝还挺豪横的，露出小乳牙，仿佛要把对方吃掉，直接把原主人逼到了角落。不过我就想问一句，你俩的篮子不都一样吗？你现在看到的是人熊对峙的现场画面，树下的饲养员使出浑身解数也没办法让树上的宝宝下树。是的，盆奶也不行，树上的宝宝完全不为所动，于是局面就这样一直僵持着。我觉得只能等亲妈出面了。有小宝宝对盆奶不为所动，也有小宝宝连盆底都想舔穿。这只宝宝完全不想把嘴筒子从盆里拿出来，饲养员只好来强攻了。抱抱手还想抱着盆不放，场面一度失控。最后饲养员3下5除2擦干净了他的小嘴，结果宝宝还伸出舌头回味着刚才的味道。